佛光照大地，法喜满人间。观众朋友你好，我是张玉成，欢迎收看人间新闻。新闻首先带您关心7号上午嘉义南华大学举办的校长的交接典礼。新任校长是由原本副校长高俊雄来接任，而前任校长林聪明则会以佛光山教团系统大学副总校长的身份持续会在高教界来服务大众。我为什么要办这个大学呢？我想我第一个是想了要想对这个众生呢要报恩。回顾当年星云大师办学精神，在佛光山住持新宝和尚的见证下，前校长林聪明与副校长高俊雄顺利交棒，在现南华大学校长一职将由副校长高俊雄接任。所以俊雄在此发大心愿，要全心全力投入校务发展，在佛光山常住的领导跟百万信徒的护持之下，要结合南华大学全体师生校友共同努力。南华全体师生共同努力，期望在新任校长的带领之下，能让校园更上一层楼。当天上午举行校长交接典礼，在百位嘉宾和常驻的见证下，不仅感谢前任校长林聪明对南华大学的奉献，也期许新任校长能继续带领学校发光发热。教育可以说是大师的一个心愿，我们也都知道，透过教育可以提升自己，可以翻转人生。所以今天的交接呢，我想我们除了感谢林校长过去这么多年来对南华大学的付出，透过大家的肯定，我们也希望高校长他秉承大师教育的理念，继续的让南华大学发光发热。林校长还为我们创办人打造了一个以三好校园、生命教育为指标的南华的形象，而且一直在推动三好教育。高校长也是长久以来跟创办人有缘，所以我就想，这个因缘多么的不可思议啊！真的说有缘就可以来相会，而且这个缘是一个好缘，是一个善缘，是一个殊胜的缘分。对体育界而言，三好体协成为孕育许多体育好手的摇篮。在环境永续的部分，南华大学多样植栽对当地环境永续也起了很大作用。高校长在过去呢，推动校务跟政务方面都是能够总是在高处俯览全貌，能够有系统的推动各项的业务，也不吝于分享他的经验跟智慧。我相信在高校长的接棒之后，一定能持续带领南华大学不断的进步成长。我们佛光各界有所有功德主跟各界百万的心血，每一个活动都是唤醒社会重要的力量。我觉得这一股力量让我们社会带来更大的稳定。相信南华最优质的团队，在大师刚刚所说的这样的优质团队带给我们，我想无论对于教育影响是深远的。即使推下校长身份，前校长林聪明也没闲着，因为他将接下佛光山教团系统大学副总校长，以扶植系统大学为目标，让人间佛教和高教得以融合。在南华大学任职超过10年的他，也第一次向常驻感性发声。首先在大家的努力之下，南华大学还那么逆势成长，真的是非常感恩。在今天这个时候，我要特别缅怀大师，感谢大师的支持。大师为了南华的兴革跟扩建计划，我要这边要特别要提醒大家，他动员了全世界佛光道场300多个道场
来替南华大学募款。身为佛光山教团系统大学的大家长杨朝祥，不仅感谢林聪明副总校长对南华大学的奉献，也鼓励新任校长高俊雄能带领南华大学继续走向美好光明。虽然南华这个离开一位这个非常好的校长，但是呢，又有一个非常好的高校长来交接呢，我相信南华大学未来的前途呢，一定是光明的。尤其是有我们佛光山的支持，有我们这么多好朋友的支持，南华的未来绝对是美好的。南华大学秉持开山祖师星云大师的办学理念，将人间佛教与教育并行，以三好教育培养年轻世代，期许在新任校长的带领下，让人看见不一样的南华大学。人间卫视王尚义、庄祖铭，高雄采访报道。